边摆放许多头骨，还拿头骨里的水洒在身体上，这是神秘的印度教分支阿戈瑞的祈福仪式。Cover themselves in the ashes of the dead. They will eat rotted corpses. 新恩深入印度探访这支印度教支派阿戈瑞，他们又被称为食人族，分布在印度北方，因为他们吃人的尸体，还用头骨装水喝。他们相信死者有神秘力量，所以用骨灰涂身体，甚至喜欢睡在死尸旁。主持人本来还介绍的兴高采烈，但实际坐下来谈话后却吓得只想逃。Maybe I'll take this off right now and then。嫌主持人太多话，阿戈瑞教徒要他闭嘴，但主持人一直发问。People on that side of the river are so afraid of the Agori。I see. Why do you? Agori 一买就住，啊，干那波啦，做不做干干你干你干头啊！主持人吓到不敢再问，向导演求助。Distracts him and then I just leave. 节目在美国播出后，引来不少抨击，指 CNN 根本故意抹黑印度教，因为印度教徒中有许多都是川普支持者。不过主持人表示，这只是介绍不同风俗，双方持续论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